当我们试图回忆自己每天都做了什么，脑海中常常掠过的都是一些不疼不痒的乏味景象，吃饭、干活、刷手机、通勤、追剧、逛商场，还夹杂着一些既模糊又真切的情绪，有关事业、爱情或者家庭。可这就是生活的展开方式，它从我们看不清楚的各个角落，像流沙一样安静的、不可挽回的离开。对于深陷这种日常生活的普通人，有时也会挣扎着要给他一种意义感。其中一些人会选择拍照，而数码技术，尤其是手机的发展，让记录生活变得像眨眼睛一样容易。我们试图记录每一个具有非凡意义和纪念性的时刻，我们以为那些就是所有值得拍摄的东西。但遗憾的是，更多时候是把平庸琐碎的生活变成了一堆平庸琐碎的图片。所以，拍照这件事儿又从简单走向了复杂，或者说本来就是拍照简单，摄影难。那怎样让这些平凡的时刻开口说话，说出它是什么，而我们又是谁呢？Paul Graham 是出生在英国，现在住在美国的摄影师。2007年他出版了 A Shimmer of Possibility， 中文直接翻译就是可能性的一丝微光。那这部作品呢，分成了12个小册子，每一册呢有两个场景混编而成。我们先来看其中的一场景。你可能会觉得有些奇怪哈，摄影师拍的不都是一个场景吗？只不过角度、焦段上有些区别，那很像我们平常拍照的时候拿不准又多拍了几张而已，画面也都是平平无奇的样子。但是这部作品被认为是定义新世纪摄影的画册之一，在2011年被巴黎影展光圈基金会还评为过去15年内最佳摄影画册。我们来了解一下作品的拍摄过程。2002年呢， Paul Graham 从伦敦搬到了纽约，之后呢，就开始在美国进行公路旅行。2004年的一天，他在匹兹堡的一家旅馆里听到外面有除草剂的声音，然后看到一个男人在草地上来来回回进行除草工作。正好太阳落山，他觉得这个场景还挺漂亮的，就拍了一些照片。其实这一路呢，他也都是这么拍摄的，碰到觉得什么有趣的场景呢，就拍几张。但最后会做出一个什么作品，他自己倒是没怎么想，就比较凭感觉吧。后来编辑的时候呢，他用了电脑。那我们知道哈，电脑看照片和暗房里看那个 context sheet 它是不一样的。电脑的模式呢是点击上一张下一张这么看，那暗房里呢，它是一眼就扫完整个的印样。他在电脑上这样一张一张挑片的时候呢，突然就来了一个灵感，他意识到这个工人来来回回的工作过程就很符合我们的意识处理信息的过程，也是我们观察世界的方式。当我们观察一个事物的时候，并不总是盯着一处看，而是上下左右四处看看，看看轮廓，再看看细节。那循着这个思路，他在照片的编辑模式上就有了一个突破性的理念。他选取了几张照片，用类似电影蒙太奇的形式排列构建出一个完整的场景。他要告诉你的是，来来来，我带你看看那时候发生了什么。比如这个，我看到一个男人在除草，他打量了一下草地，工作量看起来不小呢。他继续推，离我近了一点。他推到了那边，我看到有一棵大树。哎，他又推回来了。太阳要下山，忽然开始下起小雨，雨滴在阳光下闪烁，我看到他拿出了一块毛巾。雨很快停了，他用毛巾擦了擦脸，继续工作。我扭头看到了他的小货车，他就是用这辆车来装他的除草机。天又暗了一些，我回头再看他，他还在那里，不停地劳动。这种蒙太奇式的组照和传统的组照，比如美国人这样的单张照片的集合，那是非常不同的。它是一种新的观看体验，非常有代入感。那再举个例子，就好像你在路边等公交车，看到旁边坐着一个人，头发好像是染过的哦，看起来他正准备吃饭，
我想看看他吃的什么，好像是烤鸡。哼，一边吃还一边扔垃圾。吃完再来一根烟。那看到这里你可能嘀咕了，蒙我呢吧，这不就是连环画吗？再高级也就是个电影分镜啊。不要急，上面基本上说的是形式，我们再来看看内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读过契诃夫，他最擅长的是用简单透明的语言把人的生存和心理状态从一堆生活的碎片中折射出来。他的文风呢是那种朴素克制又有诗意，比如写闪电他会这么写，有人似乎在左边的天空划了一根火柴，一点都不花哨，但极其精彩。而契诃夫作品的整体气质就是注重细节，喜欢用近乎白描的手法烘托出人的心理和精神世界。而且他对作品的控制是这样的，他不会毫无联系地从一个东西讲到另一个东西，而是有意识地一会儿拨动这根弦，一会儿又拨动另一根弦，从而很好地完成他的叙述。而 Paul Graham 无论从整体的叙述上还是图片的语言上，都很好地继承并转化了他喜爱的这位作家。他拍摄的都是普通人的日常生活，那这些照片呢，也没有什么决定性瞬间，都像是随手拍，尽力减少了摄影师的主观看法，还原我们观察世界的习惯。但不是说有个形式上的新点子就可以造就伟大的作品，而是形式和内容在完美融合后呈现的结果。这些作品朴素优美，有着契诃夫式的节奏和气质，让生活中一个微不足道的时刻都能被注视、被照亮。那对于我们观众来说， Paul Graham 的作品最有价值的东西就是这种对日常生活的观察，它重新开启我们的眼睛，让我们意识并感受到在身边悄无声息流淌而过的平凡生活。我强烈向大家推荐一下主要作品，他们看似平平无奇，实则微妙细腻，充满诗意，每一个画面都担得起我们长久的凝视。正如爱丽丝·门罗所说的，我所期望的是每件事言语的每一个层次照射在树皮或墙上的光，每一种味道坑洼、疼痛、裂隙、幻觉都能静止，都能积解，并且永存。